眼前虽有爱，烟卷起疑思。流水通三世，花开自有时。当我们看到善良的人遭遇不幸，心里的尺往往会失去平衡，怀疑这世间是否真有公理。这种动摇，其实是因为我们太在乎良善的价值。画中的人眼倦沉思，就像此刻的你。或许因果不是立竿见影的买卖，而是一条看不见尽头的长河。眼前的波折，也许是上游飘来的枯叶，此刻的善行，则是为了下游的繁花。不妨试着把目光拉长，给种子一点时间，给岁月一点信任，花开自有它的时节。